Hello，我到江西省鹰潭市龙虎山啦。现在去龙虎山非常方便了，出了火车站就有景区大巴车，20分钟一班，票价4块钱，半个小时就到景区大门了。现在景区免门票，只要45块钱的交通车就可以了。如果要坐船，再交100块钱。朋友，请大家按先后秩序直接排队，戴好口罩，保持离远。小该通马，接受体温测量，不扎堆，不拥挤，感谢大家。各位游客朋友，请大家按先后秩序直接排队，戴好口罩，保持离远。站着挺好的。哦，我们先开这个玄关，好来不来得及？还有8分钟。8分钟来不？早上要3分钟。你出省道了？我们调座位是？哎，不是你，侬不是那你来不能会知道你不知道哦，这个新开的，哦，这个新开的，哎，那这个开来不是个里面。哦，好的。这个钟头一张呢？对呀，到1钟头要。哎，100毛的，不然开一张2点钟。我2点钟起。哦。就说还多玩1分钟开来的，10分钟都远不远？玄关最远的地方。我们先到玄关。可以了。我给你啊。啊，这个不高哎，我接这里，哎，这个这个不高，这个不高。走啊，哎，走啊，走，给几个准备啊。我这绿的吗？这就是龙虎山著名的升官表演。快看哦，那偷偷降生的婴儿，此刻已经长成了著名的小伙。为了让阿对阿妈精壮体强，延寿寿，他不惧艰险，登临绝地，采摘草药，以求长寿。
退禅。千载玉关飞不动，空江斜月照寒烟。龙虎山玄关下临深渊，地处绝壁。玄关是怎样安放上去的，至今仍然是个谜。在古越人的认识里，高处是更接近天的地方，将先世的长者亲眷安放于此，便于他们步上天庭，庇护后世子孙。今天，我们根据上海同济大学与美国加州大学联合研究推定的仿古吊装方法，为您再现1000年前的盛景。亲爱的朋友们，就让我们一起去触摸着历史的年轮，破解这亘古的谜团，一起走进古乐声欢天下绝，龙虎传奇悟真道，最为扣人心弦的时刻。表演结束了。5块钱你趴吧。象鼻山景区到了。心红也会掉，少年的心儿永不老。
象鼻山。月儿它总是开呀花儿笑，月儿它也等到风来了，风也吹不到我的杨柳腰，在这桃花源里还真像象鼻子。少年你莫要归心太早，燕儿它又上飞来了，桃枝摇摇还绿了芭蕉，一来也要学那月儿笑，花绽了猩红也会掉，少年的心儿永不老，几圈相闻黄发垂髫，此中不足为那外人道，一片柳絮飘飘过了天之角，你可曾看到红尘纷扰，回来赶桃花聊一聊，似水流年何自怜，回忆战春如线，不会。打一盘子，这有。真花店，把衣裳往这里打，把衣裳往这里打，对。双心牵着谁家园？银板上我真花店。前面就是悬崖栈道，全程走完需要1个半小时。请关注、点赞、转发，谢谢。